这么圆润，这么饱满，里面一定有很多汁儿。我想看到它爆开的样子。今天的撒尿牛丸做的特别的到位。大兵，你能让我挤一下吗？事先说好啊。只准挤，不能上嘴啊。你干啥呢？不是你让我挤的吗？我让你挤牛丸，谁让你挤到头了？谁要挤牛丸啊？我就是要挤你脸上。哎呀，你挤它干什么？你让我挤吗？没事。全身后头飞着，苍蝇都在。冷静，我不过是要挤你的痘痘。我挤痘很专业的，挤痘不留疤。你让我挤吧。哎呀，不用挤。冷静，别逼我。我告诉你。我这个人最大的优点就是从来不打女人，但是我最大的缺点就是男女不分。五颗撒尿牛丸。不要用五颗撒尿牛丸收买我，不好使。一天五颗。成交。刘护士。哎。你这是要给我挤痘啊，还是要给我拆了我？你放心，我是对你的痘痘感兴趣，对你的身体是不会有任何兴趣的。不是你这设备都什么玩意儿啊？疼不疼啊？疼。啊？不过上了麻醉剂就不疼了。麻醉剂？哎呦！这是它。这啥呀？红星56度麻醉剂。我瞅着咋像红星56度二锅头呢？我还有进口的呢，你想兑绿茶吗？你拉倒吧，我还是整国产的吧，进口这玩意儿上头啊。管不管用啊？管不管用呢，也要看你个人的身体条件还有用的剂量了。我这大体格酒精过敏，可能喝一口就麻了。一般来说呢，半斤是局麻，一斤呢是全麻。走一趟，干杯。哎呀，怎么样？没事。那我就来喽。等会儿。明白，我会温柔一点的。谁还敢挤我痘痘？莲莲，莲莲，进。哎呦，刘护士来了。你看书呢？我给你带了个垫褥子，怕你冷。不是，这天也不凉啊，铺什么垫褥子啊？凉了，那就可真着凉了，对不对？预防着嘛啊！我给你带了夜宵，你尝尝。夜宵，特别好。辣椒啊！夜宵你叫我吃这个？哦，你不要小看它，辣椒富含维 C， 可以预防感冒，对身体特别的好，而且可以抗癌呢。可特香吧？哦，好可怜呢。没关系，我还准备了人参汤。是吧？没事没事。突然话。啊！人参汤。哎，你既给我铺垫褥子，又给我吃辣椒，还让我喝人参汤，你这不仅等着让我上火呢吗？你上火了吗？让我看看你有没有痘痘。是啊。哎，我看看。不是，刘护士，刘护士，你这是一种疾病，你得治啊。跟你们挤痘也是为了你们好呀，我也知道，可能我是专注了一点儿，但是没办法，我一看那痘，我就特别想挤它挤它，想到它爆开的那一瞬间。这样，我有办法，我来帮你。在这儿，这个是我考心理学研究生时候的一本宝典，这上专门有治疗你这种怪癖的方法啊，然而就在这儿。方法有三种，第一种方法是转移法。怎么转移啊？就是你在想挤痘痘的时候，你就唱歌。唱什么？
开心的锣鼓敲出年年的喜庆。要是这招没用呢？这一招没用，我们还有第二种方法，你看，叫做想象法。怎么想啊？那这就是你要挤的痘痘，你就把它想象成是你最亲密的朋友，你最暧昧的情人就好了。啊，你看，你想想，这是你最好的朋友，是你的情人，你怎么会忍心挤他呢？对不对？你会跟他聊天，你跟他谈话，你跟他交心，你说，亲爱的豆豆，你对我这么好，我怎么会下手？我怎么忍心折磨你呢？要是这招还是没用呢？那还有第三种方法。那第三种方法就是发泄。上厕所啊？你说的那是排泄。啊，我说的是你呀，你啊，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了什么呀？院长，院长，请进。院长，亲爱的院长，您的咖啡。亲爱的院长，您喝一口吧。我会喝。亲爱的院长，让我仔细看一下你的脸。啊，最近睡眠不太好，起了几个小痘痘。开心的锣鼓敲出年年的喜庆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！你这首《最炫民族风》唱的太好了，有什么高兴事儿吗？亲爱的豆豆，你怎么知道我小名？我真的很想。啊？你要干啥？你对我那么好，我怎么忍心伤害你？可是。那个柳护士，按理说你这条件这么好，我要是对你一点不动心吧，也不太现实。但是你今天太主动，太突然了，我没有准备。要不然咱俩先试一试。啊，快走，把脸转过去，不要让我看到你的脸，我不能看你的脸，我没有办法忍受。你知道我对你下不了手。你又何苦要这样折磨我？你这是在折磨我！刘护士，你还折磨我吧？哎呀，别这样！哎呀，蹲下来，蹲下来！哎呀。